世界银行行长马尔帕斯日前发表荒诞言论称，在当前国际经济放缓的情况下，中国不愿提供更多刺激措施，这给美国支持国际经济增长带来了更大压力。实际上，当前全球经济衰退压力来自美联储不断加息的影响，这并非是中国的经济政策能缓冲的。美联储将在北京时间周四凌晨发布议息决议，市场预计此次加息幅度将达到75个基点以上。美国凭借美元霸权肆意扰乱世界金融市场，对他国财富大肆割韭菜，美元霸权已成为全球经济的一大乱源。世界银行行长马尔帕斯周二在接受彭博社采访时表示，在当前世界经济放缓的背景下，中国这次不太急于真正刺激经济，做得太少了。他一方面承认这样做可能对中国经济有好处，从长远来看也有好处，但又话锋一转称，这给美国带来了更多负担，不利于美国支持世界经济增长。这种荒诞言论忽视了当前各国不同的现实和挑战，不仅不公正，也不负责任。环球时报的社评认为，中国经济的确面临着挑战，但正是出于负责任的态度，中国才坚持稳字当头、稳中求进，不搞大水漫灌，不透支未来。而在中国，对世界经济增长的平均贡献率连续多年超过30%的同时，美国在做什么？他主动挑起贸易战，并采取一系列脱钩、断供、制裁、限制等措施，对中国经济百般打压。马尔帕斯把话说反了，是美国给中国带来了更多的负担，不利于中国支持世界经济增长。那么如果我们现在来看，说哪个国家应该对这个全球经济来负责呢？我觉得美国首先是他要负责，然后他的政策现在也是从自己的国家出发考虑的。中国的政策呢是由我们这个自己的这个考虑的。中国经济已经从原来的高速增长到了调结构、高质量发展的这样的一个阶段，所以现在如果就是简单的搞这个刺激需求，不会帮我们实现这个高质量的发展，它只会带来比如说这个重复建设呀，然后呢这个进一步的这个使得这个结构失衡等各方面的问题。实际上，马尔帕斯站在美国的立场，毫无道理地指责中国已非首次。今年4月，马尔帕斯就曾表示，世界各国正在努力促使供应链多样化，减少对中国的依赖，并声称这可能对所有人都有好处。当时，俄罗斯卫星通讯社就报道认为，美西方国家想要减少对中国的依赖，面临着一系列问题和困难，例如高昂的金钱和时间成本，实施起来并不容易。马尔帕斯曾担任特朗普政府负责国际事务的副财长，此前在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时担任特朗普的经济顾问，并且具有华尔街投行任职经历。2019年4月，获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提名的马尔帕斯当选世界银行新任行长，延续了美国对这一职位的垄断，但其对多边主义持怀疑态度，因此其担任世界银行行长受到多方质疑。世行的协定条款没有明确规定行长的国籍，但自成立以来一直由美国人担任。美国和世行之间的这种公私不分的情况，也体现在一些世行官员的态度上。对此，美西方内部反思也越来越多。美国经济学家约瑟夫·斯蒂格利茨就曾撰文称，如果美国坚持死握行长人选控制权不放，受害的将是世行自身。世行行长马尔帕斯表示，在世界经济放缓的背景下，中国在刺激经济方面做得太少了，给美国带来更多负担。那您怎么看这种说法？主持人好。世界银行的主要职责呢，是通过向发展中国家提供长期的贷款和技术协助，来帮助这些国家减轻贫困，促进共享繁荣。世行行长马尔帕斯呢，作秀批评中国在刺激经济方面做得太少，显然呢是越位行为，超越了他的这个权责，是非常不负责任的行为。他试图把美国的高通胀责任甩锅给中国，可能呢与他是美国人有关。他呢曾在老布什政府担任过副助理国务卿，也当过特朗普的竞选顾问，担任过美国财政部副部长。即便呢有这样的背景，他批评中国的逻辑呢也是不成立的，很不专业。因为呢美国的高通胀主要来自6个方面，都是内因而不是外因。美联储的极度宽松的货币政策带来了美元流动性的大放水，为通胀高呢埋下了伏笔。美国政府财政政策的大刺激，先后推出了7轮的这个财政纾困法案，加剧了供需失衡，产业空心化又导致供给不足。这个制造业呢，只占美国 GDP 的比重呀是不到11%，
那么这呢是高通胀的结构性原因。贸易保护主义推高了美国的物价水平，对华加征特别关税，试图呢在其他的地方寻找替代品，却掉了链子，那么为美国的通胀呢是火上浇油。新冠疫情爆发以后，受制于关键零部件的短缺、这个运输体系混乱等原因呢，美国供应链长期不能够顺畅衔接，直接导致了高通胀。俄乌军事冲突呢爆发以后，这个美欧呢加强对俄能源制裁，进一步的推高了美国的通胀。那么这些推高美国通胀的原因呢，全是他们自己带来的。现在呢是自作自受，还试图甩锅给中国，真的是很不体面。而世行行长出面甩锅呢，就更加令人匪夷所思。这实际上呢是霸凌做派的自然流露，试图把美国的通胀压力向世界转嫁，要中国采取这个大水漫灌式的自我牺牲来满足美国的要求。他们的算盘呢是彻底打错了。有中国媒体说得很好，马尔帕斯正好呢把话说反了，是美国给中国带来了更多的负担，不利于中国呢支持世界经济的增长。